是，你咋在这呢？我都跟你一道了，我没合计你在这相亲啊。啥？哎呀，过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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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是，咱俩都离婚了，我愿意跟谁相我就跟谁相，你就基本说可以说你管不着了，能明白不？那我相完我还亲嘴呢，跟你有啥关系啊？行，那我就陪你呗。哎，这谁呀？啊，这个呀，这是朋友啊啊啊！他那什么，他单身。哎啊！我是他前妻。哎哎，兄弟啊，介不介意吗？啊，我倒是不介意啊。给你尝尝这个啊，我尝一口，挺甜。你先喝一口。能加联系方式吗？行啊，你找我啊，我帮你。你干什么？我撒尿。生气了？不是，你突然吓我一跳，我生啥气呀？我不生气。那我说白了，我格局比你命都长，我是根本不生气。我都不生气了，你生什么气吗？不是。我跟你说，你听不懂我说话。我说我没生气，我生啥气呀？我那你没生气，咱俩分一个。不是，不行啊，不行啊！哎，女流氓。